坚强的背后，不想被看破，心里有个洞，快乐悲伤相逢，一穿过留也不留，开始就等结果，等结果是什么？我爱着你很久，你是否感动？我们很自由，各自过着生活，你能带我走，也能不管我，因为我要的和别人不同。我想我过我要回去看看的，你说话不算话，一次也没回去。我今儿累了，改天吧，改天再说吧。兜风夜游你就不累了？要不这么吧，我先送你回去，送完了你我再过去，好吧？我不信，你才不会回去呢，就会诓我。我不诓你，我保证。保证我也不信了。这样嘛，我陪你一块回去，我在车上等，等多久我都等，然后你再送我回去。要不呢？如果你愿意留在那儿，我不，我可不留在那儿。好，不留，那你就去喝杯茶，陪陪秀女说说话嘛。有什么好说的？我们俩要有话好说的话，我也不会离开了。好，不说话，那你就去给秀女看看你这个人嘛，总可以吧？眼秋，你答应过我的，如果你要这样的话，以后我也说话不算话了。好，我答应你，我回去让他看一看，可以了吧，老太太？你答应了啊。不准摇头。其实啊，秀女是很可怜的。考虑一下啊！你妨碍我自摸哟！来了，三万。谢了，成东。不用了，哎，起吧。慢起来。铁蛋，一花成东装年大舞台。哎，是不是三家联合起来骗我？怎么我爸爸都有事啊？是不是你也敢打？哎，我看看你的牌。不要看了，技不如人，没什么好看的。你呀、啊，外国人，打朝派都打不过你呀、啊，麻将是国粹，打不过我了吧？哎，你全让你来赢。哎呦。我都快输托底了，我也输啊。所以啊，你这胎注定生的是儿子。我听人家说，怀的是儿子，桌上输银子呢。真的吗？真的。是儿子啊。以前啊，还说妈重男轻女呢，听到是儿子就乐成这样子。怎么样，生的是儿子，输钱我也愿意啊。哦，对了，七分呢。我给你买了两双平底鞋，你穿穿看，鞋底还有防滑的。你大个肚子，不要再穿高跟鞋了，像上次那样扭到脚，多危险！啊，你穿穿看合不合脚？不合脚的话，我拿回去换。谢谢你啊，哟，还是子权周到啊！是吗？自个是孕妇要注意啊。是啊，我知道了。哎，子权啊，那个什么样子的鞋子？我看看。哎。那你什么事啊？没有了，我只是看看而已了。子权，在哪里买的？什么样子？
在那个。哎，别动啊！我连庄啊，你们闹我呀！哎，董事长夫人连庄吗？九头了。哥，肇事员拿牌。来，我帮你。你的。谢谢。这人别扭的嘞，回自己家。你笑什么？我笑啊。以前赵世元每天晚上在外边玩，不爱回家，我就骂他。人家是视死如归，他是视归如死。这会儿可好啊，扇到自己舌头了。我才是视归如死呢。别乱说话，什么死不死的？去去去，下车下车，回家去嘛。连秋，我这可都是为了你啊。好了好了，回去吧。哎，可别再吵了，难得回家一趟。我知道。哎，那你呢？我在这听歌啊，要不在这打个盹也好，再不然我叫亮亮来接我。啊，不不不不，你等我啊，你等我。你自己的妈呢？要不要我提醒你，你也有个母亲，你不是从石头缝里面蹦出来的，放着自己的妈不看不陪，跑到这儿来陪人家的妈打麻将透乐子。哼，我以为你是迷途知返呢，结果你是回来为那女人抱不平的。人家子权才不要那个疯妈呢，他宁愿自己从石头缝里蹦出来，也不要跟那一窝疯子有任何关系。妈，好了啦，爸难得回来，你不老盼他回来吗？我盼什么盼啊，盼个鬼呀、啊！我自己儿子女儿都在跟前，别人儿子也天天来陪我，我稀罕他。妈，你天天来，你天天到这儿来陪他。是啊，他不止天天来呢，他还教我打桥牌，陪我打麻将，煮意大利面给我吃，怎么样啊、哦？你们就可以去开牛肉面店，我跟子权，我们也要开店呐、啊。高级的，我们开意大利面，你怎么样？王子权，
你母亲天天在盼着你，希望你能多看她一眼，多给她一点关心。你却这么吝啬，这么残忍的，不给她一点温情吗？爸，宋阿姨拥有的关心和温暖还不够多吗？你天天陪着她，亮亮也在家照顾她，现在你又替她抱不平，你不觉得你有点过分吗？我再怎么关心，也取代不了她对亲情的渴望。那他自己要检讨了，为什么自个儿生的儿子不要，他要别人？爸，你不觉得你的心也太偏了吗？给他友情，给他爱情，你现在要替他拉拢亲情，你……因为我知道被亲情背叛是一件多么痛苦的事。我领教过，我也长寿过。教叔，我想您是太激动了，这根本就是小事一件嘛。我想您忘了，赵汪两家还是姻亲呢。我是世元的大舅子，世芬也跟我自己的妹妹一样。今天纯粹是亲戚间的聚会，有必要弄得这么严重吗？你有理，你还振振有词。好，那你就留下来聚会吧。可是我告诉你，你母亲就在门外的车上，本来我是希望你能够去看看她，现在我看不必了。像你这种人眼里大概也没有什么穷亲戚，哪怕是自己的母亲。赵姐，你怎么这么快就下来了？以后不准再强迫我回来了，我再也不要回来了。怎么回事嘛？不是说好上去不可怜个屁！最可怜的，子权，子权，元秋，走，我们回去了。你心急什么呀？不是心疼人家看不到儿子吗？宋元秋想看儿子啊？那，你看呢？我让你看。子权，子权呐，去呀，过去让你妈看看嘛。去了，过去让她看看。你不是很讨厌我的吗？到处告状，说我凶你、虐待你，又是不让你吃药，又是不带你看医生，你从来也没有真正的喜欢过我。怎么了？现在突然之间，我又成了你的心头肉，不是小米的替代品，不是那个大坏蛋，是汪子权。哎呀，苦肉计嘛，也不晓得做给谁看的。子权，每一个做母亲都是爱他的孩子的。那为什么我到美国15年，你一次也没来看过我？为什么一次也没有？人家以为我是孤儿，是弃婴，是父母不要了。你就是这么想我、爱我的吗？用遗忘来爱我？因为他病了，别人不知道，你自己还不清楚吗？要不是因为这样，他怎么会狠心的让你跟姑姑到美国去呢？以后病了，他一样是生病，就独独记得去爱汪子良、汪子敏，忘了这个大儿子汪子权呐。你住口！关你什么事？子权，过来。你那妈哪知道呀？你打了一手好牌，煮了一手好菜，她呀不知道，她眼里只有别的儿女、别人的男人，她哪里知道呀？就算汪子明死，蔡少女，子权，你刚回来的时候，也许我有排斥过你，可是，毕竟我是爱你的。我也想弥补，所以你叫我乖，要我听话，我不都照做了吗？是吗？
你这么听话，那好，我要你离开他，让他回赵家，你听吗？让你离开他，让他回赵家，你听吗？王子爵，你简直无耻到极点了！就因为我现在一无所有了，你就要你母亲现在离开我？在此之前，在此之前怎么样？在此之前，你甚至于希望我能够给你母亲一个名分。哎，你，你拿着严秋被打的照片来要挟我，说你要带他回美国去。说句难听一点的话，你那18%的股份就是用这样卑鄙的手段抢来的。王子权，你相信吗？你会相信吗？有，只有一件事情是真的，我要带我妈回美国是真的，我连机票都订好，那还不好吗？让他们离得远远的。是他不愿意，他求我，拜托我，他甚至愿意借我钱让我买股票，也要把我妈留下来。你打的那天，我根本不在，我怎么会知道呢？只有王子良在，王子良照的相，王子良告的状，我知道了，我气不过，要带我妈走。赵叔叔不愿意，放了我王子权。我打他！这小子，你回来！我打他！给你送人出去！还手！我还手！信口还你！小金啊，好了，还有年纪的，你会有报应的，你会后悔的，你的行为天理不容，真龌龊啊！人家是卖主求荣，你更卑劣，你是卖母求荣。哟，那母亲不要你爸了。你闭嘴！你要我怎么尊敬？人家的先生要回家，回他自己的家，你还不放心，还要这样子看着，还要这样子盯着。子爵，真的是气不过，那个混账东西这样糟蹋你，我不怪你，我只是难过。他是我儿子，走走看看合不合脚，怎样，合脚吧？还舒服吗？是吗？孕妇就是应该穿这种鞋子，赵十分也是这么穿的。漂亮，这不是他的鞋子，是你的鞋子，是我买给你的。其实我看十分这么穿，我想你肚子也大了，应该穿这种鞋子啊，所以我才……谢谢。漂亮，亮亮。那你现在是什么意思？谢谢我，然后把鞋子还我。谢谢你是我很感激你，但是我不能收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不是孩子的父亲。我可以自己买的。你当然可以自己买，几双鞋要不了什么钱，你当然可以自己买。但是关心呢？关心是花几个钱就可以买得到的吗？世源，当然了。或许你需要的不是我的关心，是陈中尉的关心。但是他关心你，
他不关心你，他也不关心赵世芬。你们两个都怀了他的孩子了，最起码他总该关心一边吧？你觉得他应该怎么关心我？他自己的婚姻已经够让他焦头烂额了。那是他自找的。他不改善他自己的婚姻，却来破坏我的。是我拒绝他的关心的，我拒绝他一切经济上的资助，以及精神上的关怀。你不是要跟他？不要以为我离开赵家就是为了跟他在一起，世元，这是两回事。我离开赵家，是因为我对我们的婚姻绝望，我们的爱情已经死了，甚至我承认，我多少是有点恨你的。你恨我？你说你恨我？亮亮，你真的恨我吗？亮亮，你恨我，表示对我还有感觉，有多爱就有多恨的。我们的爱情没有死，他或许只是降温了，但是他是可以重新再被燃烧的。不可能的。不，我不管，你还是赵太太，是赵太太就归我赵世元照顾，包括赵太太肚子里面的孩子，你们通通都是赵家的人的。世元，亮亮，这个孩子他就是礼物，他就是礼物的。我们一直向上帝要礼物的，不是吗？是我，你并没有。有，我有的，否则在我心里不会出现过赵亮这个名字的。亮亮，你有没有想过，这个礼物是天赐的，他不是谁的孩子，他是老天爷的孩子。难怪我觉得对他特别有感情，特别有感觉，原来他是老天爷要送给我的礼物。太好了，我懂了。世元，认清现实，不管是不是礼物，我们都要离婚了。我们可以离婚。是，如果你一定要这么坚持，我们就离婚吧。但是我有一个条件，这个孩子要是我的。是，曾经我们有过孩子，那是属于你我的孩子，但是你不要。现在这个孩子他不是你的。他是我的，我强烈清楚地感觉到跟他之间的缘分。当然在血缘上我跟他之间是毫无关系的，但是在心灵上我觉得跟他之间是相通的，我们彼此了解，彼此关心。我觉得他就是我们曾经失去过的赵亮，现在他又回来了。亮亮，如果你对我真的没有感情了，我们就离婚吧，但请把他留给我，我要他来照亮我的人生。为什么要留给他？为什么要留给他？他
他是我的孩子，为什么要留在赵家？赵家会给他什么待遇？我可以想象的，他们会鄙视他，欺负他。我不允许，我不允许我的孩子留在赵家。周薇，没有人要把孩子留在赵家。那他是什么意思？他只是希望，在名义上是赵家的孩子，姓赵，户籍登记在赵家。然后是赵世元的孩子。是，是在名义上的。谁要这个名义？谁稀罕这名义？明明是我的孩子，明明是我的孩子，为什么要姓赵？还说什么赵亮？他凭什么为我孩子取名字？我的名字也取好了，我姓陈，他叫陈欢。永远是个贴心的孩子，陈欢旗下，陈欢很好，比赵亮好。钟薇，你不要意气用事。我没有，我觉得他的提议很荒谬。但有夫妻要离婚了，还要留下别人的孩子，这是阴谋，完全是个阴谋。他怕失去你，以后跟你毫无瓜葛。所以留住孩子，留住你，这是赵世元的阴谋。赵世元不是一个会耍心机的人，他没有心眼。你帮他说话，我就事论事。你根本就在帮他。我为什么要帮他？你对他的余情未了，你对你们的婚姻还抱有希望？抱着希望，我为什么要跟他离婚？答应这个条件，是我离婚唯一的希望。我不明白你为什么要扭曲我的意思。我才是孩子的父亲，亮亮。你能给他什么？一个姓，还是一个家？想痛苦的深渊不能回头，不管有多少危险，我想我应该得到心脏的拥抱，拥抱中我会努力忘掉总有一些心。我才是孩子的父亲，亮亮。你能给他什么？一个姓，还是一个家？你已经有了一个名正言顺陈欢膝下的孩子，他叫陈欢，他是你跟赵世文的孩子。钟薇，钟薇。周薇，对不起，我说错话了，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。亮亮，我有努力，我在努力，你相信我，我真的有在努力。放弃我的事业，我的诊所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我什么也不在乎，亮亮。我懂。你不懂。我知道，你心里对我是有怨的。你认为我在拖，不够积极。不，我不是这样的。我努力在跟赵世芬谈离婚，努力也想化解我父母对你的误会。
接纳我。回答我，请你正面的回答我，不要像赵世元一样。不接受，孩子。关于我家的遗传病了，不是我说的，是赵世芬把一切都告诉了父母。就算他不说，你也应该让你的家人知道。你不说，总有一天我也会说，因为我的家人不是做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事，他们是生病了，跟心脏病、肾脏病、胃病是一样的，是生病了，需要人家照顾，但并不丢人。并不了解，而且不能接纳我母子。亮亮，我父亲有心脏病，血压也高，我钟薇，我从来。从来就不会让你为难，更不会让你在亲情之间做选择。有父亲可以孝顺，是一件很幸福的事。亮亮，你可以等我吗？等到什么时候？赵世芬说，他到巴西待产，等我陪他生完孩子，我周薇，从现在开始，我将主宰我自己生命，我的未来不能建筑在其他关系上。你要干什么？我再想一想，不过有一点是可以确定的，我会是一个好母亲。不管你们要不要离婚，要不要争取孩子，姓赵姓陈都不重要，他是我王子亮的孩子。我怀他10个月，他
他跟我脐带相连，我们会相亲，相爱一辈子。 你不应该再穿这样的鞋子了。怀了孕还穿这样的鞋子，换双鞋子吧。最起码你要懂得怎么照顾自己和你的孩子啊。我给你买了两双平底鞋，你穿穿看，鞋底还有防滑的，一大个肚子，不要再穿高跟鞋。像上次那样扭到脚，多危险！啊，穿穿看合不合脚的，不合脚的话我拿回去换。你这条确定真的是儿子？我听人家说，怀的是儿子，桌上输银子呢。 喂的羊奶，听说对孕妇蛮好的。是啊，这离婚协议书我不能签。为什么？上面写的孩子归你。没错啊，这是我们当初讲好的离婚条件，不是吗？但那是名义上的，所以我写了，我有监护权，而不只是探视权，不是吗？那上面注明每个月20万，又是什么意思呢？ 我养孩子的钱，我不管他形式上也好，名义上也好，他姓赵，法律上他就是我赵世元的孩子。我每个月给他20万，是生活费，也是教育基金。我不知道这有什么好大惊小怪啊！但他就不是你的孩子。 永远不要在孩子面前提起这件事情，说出这句话，让你不知道这对一个孩子的伤害有多大吗？啊，但我们已经结束了，我们已经结束了。不，亮亮。 我们刚开始，刚刚要开始的，以前那个赵世元他已经死了，现在在你面前的是一个新的赵世元。你不认识他，没关系，我也不认识。不过我觉得这个新朋友还蛮不错的。 他很努力，很勤劳，很打拼，不再逃避了。我一看以前那个赵世元相同的地方是，他仍然深爱着王子亮。是，我跟你说过，你最适合。 是乱世儿女情，凡是得不到的，要失去的，有阻力，有压力。
你都会特别想要。现在不，现在的我和以前是不一样了，所以我愿意签字，答应离婚，放你自由。那何不把自由给了彻底呢？因为我爱你，我爱你肚子里的孩子。赵世芬是不会跟陈忠威离婚的。那你要你的孩子以后怎么办？生下来以后怎么办？富不祥。归在我的名下，一来孩子的身份不尴尬，家长会的时候他也有个父亲可以出席的，二来有我在，别人也不敢随便欺负他。好，林一翔是你的孩子，你要保护他，要他姓赵都行，但是每个月的20万，既然是我的孩子，我当然要养了。父亲养儿子，那不是天经地义的吗？是，我承认，多少我是有些补偿的心理。你为了我受了那么多那么重的伤害，就算是赎罪吧，亮亮，给我一次机会赎罪好不好？你如果不稀罕花我的钱，你可以全数替孩子存起来，将来留作教育基金。这是世元爸爸替他准备的。亮亮，我们就要离婚了，就要离婚了。我不会像世芬，不会像我妈一样，在刑事上折磨你一辈子。但是，我并不是那么潇洒。其实我好舍不得你，好舍不得你，所以我要放你自由，你懂吗？但是我知道，我要先舍，我才会得。从现在开始，你自由了。但是我要先通知你，会有一个新的赵世元要重新的来追求你。对，新的赵世宇追求新的王子亮。赵亮会管我，是我的孩子。你疯了呀你！你是猪啊！你比猪还蠢！注意胎教，你不怕你儿子一生下来别的不会就先学会骂人呢？哎，你赵世元呐，你也真是的，我们不都说好了，我们三个谁也别离，别凭人的一窝疯子。对，我会答应离婚，是因为我还要再把他给娶回来。娶回来？没错，我就是还要再把亮亮娶回来一次。疯了你呀！他在做白日梦。离了笼子鸟，好不容易自由飞，而且还可以跟我老公双宿双飞，他会再飞回来，会再嫁给你啊？会，我就是要他会，我也一定要他会。
她一定会再嫁给我的。哎呀，你有病啊！哈，死气巴拉的再把人家给娶回来，那一件离婚干什么？啊，就是啊，他离了，他自由了，我倒霉了，妈也倒霉了，宋云秋跟爸也不再是亲家，什么机会都没有了。你以为你帅，你潇洒？对，我就是。我不但签了字答应你，而且我还附带了条件。什么条件？是什么条件呢？哎呀，你快说呀你！是不是不准他跟钟薇来往，不准他们见面，不准嫁给他？哎呀，是不是不准你爸跟他妈谱黄昏之恋，再唱《滴月春》呢？哎呀妈，不要再问这个问题了。宋元秋已经说过，他不会抢赵太太这个位子的。当时我跟钟薇比较重要啊。你们有什么好重要？反正你这辈子也不会跟陈钟薇离婚，当然你爸重要啊。既然要谈条件，当然顾到我跟钟薇，我有孩子了。所以你没什么好担心的。安静一下，好不好？这跟你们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的附带条件很简单，就是他肚子里的孩子一定得姓赵，一定得是我赵世元的孩子，而且每个月还要接受我20万的生活费。